你们都说我视频把把乱杀，直播把把手家，我玩的就是真实。这一把我被别人乱杀，我一样放出来。哎呀，他又有屏障呀！哦，哎呦哎呦哎呀！不要不要！哎呀，他怎么可以手这么长啊？我11分钟已经0杠4，但是有关系吗？没有关系啊！天使把大招套给了亚索，反手 Q3线的大风车跟上，大宝剑再秒一个亚索啊！老螳螂再给个300块吧，兄弟，太小气了！在这里，我要衷心的感谢下所有的打野爸爸，所有照顾上路的打野爸爸们。即使此时的我已经有那么一点点的小肥，但打野爸爸依旧是无微不至的照顾我。或许这就是父爱的伟大。哎呀，天使单杀我！单杀了我整整4次，开大招是吧？对 A 是吧？一刀暴击，2刀暴击，来呀！不着急啊，在线上插一个针眼。你看啊，这个天使来了，他根本就没有看到我，他直接去 A 那个眼，你们看到了没有？看懂掌声。不说了啊，换个草丛，继续等天使，继续等天使。10分钟单杀了我4次 ，Q 技能狂风这里 Q1大风车，大宝剑，对面4个人落单，4个人落单，兄弟们。Q1大风车先秒一个，第二个老亚索，哎你在等什么？老亚索接平哎，跟上，等一等，狂风之力跟上，哇，3个老亚索 ，Q1大风车4个，哎呀，继续蹲天使，天使，天使，开大招是吧？跟上，开屏障是吧？狂风之力跟上，还跑 ，Q 阶减速啊！跑！我让你跑！老亚索，往日无冤，今日无仇，何必对自己这么狠的？R闪直接溜，等技能 CD， 兄弟你别追了，真的别追了，兄弟，这又是何苦？何必呢？天使又来了，兄弟们，他肯定开不出大招，你看我这波 Q1 大风车，直接秒他！哦，不讲武德，不讲武德！哎呀，老天使哪有满血开大招的呀？天使，我操！来，过来，过来，过来呀！谢，你过来打呀！你过来一点的，过来呀，兄弟！你过来，不是让你过来呀！天使被晕住了 ，Q1 大风车，狂风之力瞬间融化。随对方老天使，心态爆炸，游戏结束啊！